建筑外墙长满植物，目之所及都是森林。没有及时打理的话呢，杂草丛生啊，特别招蚊子，跟这些野草杂草来竞争。这里面啊全是蚊子的幼虫，掉下去的话呢，那就粉身碎骨了。人命关天的大事啊，不祥之兆啊！哎呦喂，累死我了！已经被我烫熟了啊，千万不要模仿啊！完了。建筑外墙长满植物，目之所及都是森林。这就是当年碧桂园森林城市的广告语。建筑外墙的这些植物呢，也就是所谓的垂直绿化。但是呢，如果这些花花草草没有及时打理的话呢，就很容易杂草丛生，就好像我上个月来到的时候。杂草丛生啊，园丁正帮我清理呢。这个芦苇都有1人高了。听说一大堆啊。我们看到前面的有一户人家啊，我把这个拉近来看，园林工人呢正在修剪啊。这一户我看一下，再拉近一点，再拉近一点，看见吧？啊，这个有园林工人呢正在修剪啊，把这些杂草给它除掉。我们家1个月之前呢是有修剪过，但是呢，你看才1个月时间啊，又有一些这个杂草冒出来了。我拉进来看，看到吧？有很多的杂草啊。那我觉得这也不是办法，得想个办法，再彻底解决它。而且这些杂草丛生啊，还有一个问题就是特别招蚊子。我每天晚上啊都跟蚊子作战。那什么办法呢？首先呢，就是要对付这些杂草了啊。我前些天啊，我用这个开水啊，把那些刚刚露出苗头的杂草啊烫死了一些，但是呢，又有长出来，又有冒出来了。给它拉进来看一下啊，拉进来看一下，看了吧？这些小小的都是杂草的苗，然后我决定呢，还要继续用开水烫，这是一方面。另外一个呢，就是我决定我自己在种草，然后呢，就是种什么草呢？我决定，在这些花草里面，我给它种上这个香茅草啊，也就柠檬草 （lemongrass）。那么用我自己种的草呢，来跟这些野草杂草来竞争。而且这个柠檬草啊，它还我在网上查的话，说是可以这个驱蚊啊，蚊子怕这个柠檬草的味道。但是我前阵子从这个 NSK 买回来这个柠檬草啊，我把它这个养在水里面呢，都已经长出根了，然后还长出了这个幼苗。然后我前几天呢拿起来一看，那个水里面啊全是蚊子的幼虫。所以说蚊子到底怕不怕这个香茅草呢？现在还不知道啊，反正至少他们敢在里面产卵，说明他们也不是特别惧怕。那不管怎么说呢，我都买了啊，我还是会把它们种到这个阳台的花草里面。但是啊，跑到这个阳台的这个花草外面啊，还是有相当的风险的，因为如果一不小心掉下去的话呢，那就粉身碎骨了，小命就没了。所以呢，我又从 Shopee 网上呢买回了这个东西。这一包就是我从 Shopee 买回来的这个高空作业保护装置啊，看看里面长什么样。安全带啊，这个应该是中国造的，也不是很保险啊。哎呀，掉了个什么东西啊？哦，这好像是那个腰带上面，看一下吧，怎么个用法？这更像是腰带。然后这个是安全绳，看一下这个说明书吧。来，拿个眼镜。使用说明书啊，使用说明书。这上面也没什么图示啊。
山东省滨州市惠民县李庄镇工业园区啊，这是个乡镇企业，感觉也不是很靠谱吧？好吧，还是小心谨慎一点啊，生命只有一次啊！看一看这个是怎么个弄法啊，还不太会呢。应该这个啊，应该先把腰带系上吧，我估计是。来，先把腰带系上，腰带系上，这一步肯定不会错。从这里穿过去。哎呀，怎么弄啊？还不太会呢。先从哪穿呢？从这穿，穿不过去啊。从这儿，不太对劲。应该是先从下面穿吧，从这儿穿吧。不好弄，不好弄，不好弄。它那个说明书上啊也没有一个什么图示啊，这个先从这穿过去，然后再从这穿出来。貌似是这样啊，应该是对的。然后再从这穿过去，因为这个地方有牙齿嘛，这个锯齿啊给它卡死。哎呀，先不要拉那么紧，先松一点。我这是从这穿过去，穿不过去啊！哎呀，这不好弄啊，还是错了。附件悬挂用安全带，真的这个上面没有图示，这个腰带怎么系都不知道，难道一开始就错了？也不排除啊，不排除这一开始可能就错了。重新来，从这进去，再从这出来。啊，这回应该对了，紧一点，应紧勿松啊，还不够紧。哎，汗都出来了，汗都出来了。看一下，然后这个要背在身上吧。哎呀，怎么弄啊？哎呀，这个玩意这个研究了半天啊，大概是这样的吧，大概是这样的。但是我感觉这个背带背得很松啊，有点不太对劲啊。这个只能起个辅助作用啊，不能完全靠它，不然的话就麻烦了。好了，现在呢已经给它穿上了。但是呢，哎呀，这个怎么回事啊？感觉这个很松，很松，这个背带特别松，要往下一点，紧一点，看一下。好吧，现在测试一下啊，测试一下，人命关天的大事啊！来，把这个转过来。哎呦，我都冒汗了，冒汗喽！看一下啊，这个怎么弄开呀？不会啊。哦，这样的，来。哎呀，这个卡不进去了，还测试不了。你看，我本来说这个卡在这个里面，这卡不到，那想别的办法吧。不能就这个。哎，这有点上吊的感觉了，不祥之兆啊！真的是不祥之兆，有点上吊的感觉。看一下，待会这个也卡不住啊，这个太窄了。好吧，假设我现在掉下来了，哎呀，不行不行，太长了，掉不下去，直接就给你掉到地面了。哎呀，那个东西掉了，又是个不祥之兆啊！要往前。好的，就这样试一下。哎呀，勒得好痛！哎呀，痛！
死我了，累死我了！哎呀，痛死了，痛死了！哎呀，痛死了！哎呀，痛死了！哎呀，哎呀，不行，难受啊，难受死了！这简直就是受罪啊！啊，不管怎么样吧，这个东西就是起个辅助的作用吧。这裤子都要掉了，不能完全指望它啊。好的，那待一会儿就去阳台上看一下。但关键是，你看它这个玩意，这个口这么窄，我也没地方可挂呀。啊，那怎么办呢？待会再说吧。好了，继续。先烧水，先烧水。好，等着水烧开啊，应该快开了。怎么还不跳啊？听到这声音，应该都是沸腾了的声音。好了，跳了。来，把这一壶水拿到阳台上啊。来看一下啊，我上次这个浇下去啊，你看这个红薯苗也给我烫死了，看到吧？啊，那顾不得了，红薯苗烫了还可以烫死了，还可以再种啊。拉近一点看吧，看到吧？现在这些幼苗啊，看看我水倒下去，是不是很快就把它烫死？来看一下啊。还有这边，看见没有？看见没有？还有这，还有这，好的，那些已经被我烫熟了啊。还有这，啊，这个热杜鹃不怕，因为热杜鹃它的，哎呦，这边小心，这一棵是前段时间刚种的那个香茅草啊，别人挨它太近，而且我试着种了2棵，看到吧？这一棵，那边还有一棵，看到吧？这已经活了，不要这个伤了友军就不好了啊。来，误伤友军就不合适了啊。看到吧？有2棵香茅草，好，我再去继续烧水去啊，继续烧水。我看，这里还有一堆，这里还有一堆，来，哦，这个还得烧它个好多壶吧，我感觉。那刚才呢，已经烧了5、6、7、8壶啊，我这都记不清多少壶了。然后这些杂草基本上都被我消灭掉了。好的，那现在。这些这个柠檬草呢，我觉得它太长了哈，太长了。我这边还有一些，来，先拿这一堆吧。因为太长了的话呢，这个到时候这个风一吹啊，它可能就会倒了，所以呢，我会把它剪短一点，差不多我看一下啊，差不多剪到这个位置吧，够了啊，不用太长。哎呦，这些都不行了，这个你看有些芯黑了都不能要了，这芯黑了说明已经是里面已经内部死亡了，把这个绿的挑出来吧。你看像这种芯是绿的，这种就可以，但是像这种芯是黑的，这里已经死掉了啊，可能是因为太久了吧，我这养着已经超过10天了啊，这不能要了，挑一挑。哎呦，这大部分都已经不行了。你看，我就是因为没有及时把它种下去啊。拿这一堆吧，拿这一堆，这一堆也是一样，给它剪完了再挑一下。啊，这个死掉了。从这来，从这剪啊，从这剪，剩下这么多够了。哎呀，其实也是好多都死了啊，挑一挑吧。哎，真不行，真的挑不出几颗了。没想到啊，这个隔得太久了的关系吧。哎呀，剪。哎呀，感觉这个幸存下来的不多了。来，这旁边的给它揪掉。不行，这个也不行，这一颗也是，这一颗中间是黑的。
好了，就用这些吧。因为这个每一颗如果它成活了以后呢，会长出很大一颗来，它会向四周发散，好吧？那现在就去阳台。那这一次这个种植香茅草的这个行动呢，能不能成功我也没把握啊，主要是因为那个香茅草啊养的时间太长了，结果反而适得其反，因为它这个钩子啊，你看，它这个钩子这个口子太小了，所以没办法卡进去，所以我得就这样绑在上面吧，只能这样绑住。应该是可以啊，我觉得应该是可以。好，那么在这里要特别严正的声明啊，因为接下来的这个高空作业啊，它的这个危险性是非常大的，所以呢，我们的观众朋友啊，千万不要模仿啊，千万不要模仿，因为生命只有一次。当然了，当你们看到我今天这个视频的时候呢，说明我没有掉下去，否则的话就我这个视频也没人上传了，对吧？来，先把这个穿上，再把这边穿上。再把这个腰带绑上，来，这个腰带给它绑上。我之前第一次绑这个腰带的这个方法是错的，所以它这个怎么绑呢都不太对劲。那现在这个方法就对了，就跟平时皮带其实是一样的啊。我之前把它搞复杂了，紧一点吧，好吧，准备要开始了啊。准备开始，我看一下这个摄像头啊，这个把这个画面拉近一点啊，画面给它拉近一点，我看一下看不看到啊，应该差不多吧。好的，可以看到，哎，这个角度可以，反正能拍到，好的。能拍到我就行了。好，现在翻过去了，完了，手机摔了，哎呀，损失大了，手机摔了。哎呀，行了，我不再动它了吧？哎呀，行了，把这个看一下，把这个转过来啊。哎呀，要不我还是这样个。拍不拍得到？对了，这样子吧。哎呀，刚才把手机都给摔了，你看，这啥玩意儿啊？为了拍一个这个视频，把手机摔了，好在还屏幕没摔坏，否则真的就亏大了，好吧，继续啊！我再次声明啊，这个以下的这个高空作业呢是高危的。因为这个摔下去呢，人的小命就没了，所以千万不要模仿，啊！哎呀，不行啊！我在爬过去的时候，我觉得这个围栏有点高啊，这个太危险了。因为如果我要这个强制的跨过去的话呢，弄不好我就摔下去了。而且这个绳子我对它非常的没有这个把握。那所以呢，我决定我这些
我这些香茅草啊，我还是种到旁边的这个空中花园去吧。所以此次行动宣布取消。好的，那非常的抱歉啊，今天就到这，好，拜拜。